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接到稿子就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强。《山海情》已经结局，很多观众表示还没看够，那我们不妨多了解一下关于这部剧一些有趣的事情，比如好几位演员在成为演员之前有过一些鲜为人知的经历。热依扎虽然演了十几年的戏，但只是靠《甄嬛传》宁贵人和《长安十二时辰》谭琪角色稍微有点存在感，没想到这次在任务剧《山海情》里靠善良坚毅的水花一角征服了观众。热依扎一开始并不是演员，15岁的时候她因为长相甜美被瑞丽杂志选中成为平面模特。少女时期的她真漂亮，在瑞丽杂志举办的评选活动中获评最上镜头奖。巧的是杨幂当时也是瑞丽的平面模特，两人还一起拍过不少封面。杨幂虽然也漂亮，但当时并没热依扎受欢迎。后来杨幂和热依扎都考上了北电，不过杨幂考上了本科，而热依扎只是高职。上北电之后，热依扎成功转型为演员，但名气被杨幂远远甩在了后面。不过如今她终于靠演技得到了观众的认可。同样当过模特的还有林教授的扮演者黄觉。黄觉虽然演18年的戏了，但也没有很火的角色，这次演的林教授很伟大，受广大观众喜欢。黄觉早年经历比较复杂，他1992年就从广西艺术学院舞蹈系毕业，进了歌舞团，每月工资才100多，他只好晚上下班就到歌舞厅做兼职赚钱。辞职后他开始转行当平面模特，毕竟他的外形还是很受欢迎的。后来他还随公司到全国各地演出，稍微安定下来后还帮过朋友经营过一家酒吧，但业绩实在太差，最终倒闭了。再后来黄觉开始北漂，继续靠做模特赚钱。黄觉还迷上了电子乐，穷困潦倒的他顺走了朋友一整套装备，一有时间就搞创作。所幸黄觉跟同样在迪厅打工的周迅认识，后来周迅走红，还向李少红推荐他出演《恋爱中的宝贝》，黄觉才开始进入影视圈。至今黄觉和周迅仍是十分要好的朋友。玩过音乐的还有张树成主任的扮演者胡明。胡明是一个非常低调的演员，27年前就进入演艺圈了，但他的演艺生涯曾经中断过6年。胡明毕业于陕西省艺术学校话剧班，同班同学还有王大治和苗圃。1993年胡明参演战争剧《西行漫记》正式进入演艺圈，但外形并不出众的他打拼了几年仍默默无闻，经常处于没戏拍的境地。1997年经过一段时间的学习，他开始转行到夜店当 DJ， 一搞就是6年。后来在朋友推荐下，胡明可以在范府大院饰演重要配角，还跟主角孙红雷成了好朋友，在圈内就越混越好了。如今还有了龙岭迷窟李春来这样让观众赞不绝口的角色。在教育一线辛苦耕耘几十年的白老师也是一个十分可敬的角色，由祖峰出演。祖峰很多同学应该熟悉，他演过《欢乐颂二》的起点，北平无战事的崔忠实，潜伏的李涯等角色，老婆刘天池也比较有名。祖峰属于大器晚成类型，他刚成年就在父亲安排下进南京汽车制造厂工作，一干就是4年，工作很枯燥。偶然间祖峰看到北电招生的消息就报考了，考了3年才考上，成了赵薇、黄晓明、陈坤、严丹辰的同班同学。大学毕业后祖峰留校任教，一教就是6年，很多明星都曾经上过他的课。这次在《山海情》演老师，祖峰也算重操旧业了。这次在《山海情》很多小演员的表现也很出色，比如德宝饰演者白羽帆，他才出道2年就遇上这么好的资源和角色，运气令人羡慕不已。白羽帆毕业于南京艺术学院，在学校时他还当过班长，稍微演过一些话剧。2015年刚读完大二，白羽帆就参加大学生征兵入伍，成了一名兵哥哥。当兵期间还参加过南京抗洪，跟战友们在差点决堤的三岔河奋战了4天3夜。退伍后白羽帆继续完成学业，直到2018年11月才开始正式踏入影视圈。
可能正是那段当兵的经历，让他看起来有那股吃苦耐劳无畏的劲，跟德宝这个角色十分契合。以上就是山海情五位有故事的演员的经历，他们的过往有没有让你感到意外呢？对演员来说，阅历越丰富越注重观察生。 And 他走了，他走了，右下角点个赞，再走啊老板。